有至终的，我只在乎你。谢谢啊，人体麦克风架。OK 啊，我们是，我是陈长居啊，对，我外号叫 Nick。那我觉得呢，我在举办一年呢，然后我觉得很温馨，对，觉得刚刚给我的感觉就是超级无敌温馨。你看今天大家都有来，对，然后最让我感伤的就是 Apple 要走了，对，这真的还蛮让人感伤的，对啊。但我觉得就是大家在这一年，我觉得都看到大家的成长，对，而且感觉今天人数比较多，然后也很感谢我的朋友啊，对啊，Hello， 很感谢他们来看我的表演这样子，对，然后希望可以呈现很棒的歌曲给大家听。Nick， 我只在乎你。Nick， 长进哥，谢谢。啊，等一下，这是我伙伴。他是另外一位王子，对，他其实超厉害，我发现他吉他才华，所以他要感谢我。对。OK， 那我们带这首《我只在乎你》。
如果没有遇见你，我将会是在哪里？有谁能够在表演的时候再安过静的吗？就是我。